锵锵三人行，哎呦，劫后余生啊啊！好不容易过完所有的节日，好不容易过完，没错。怎么现在这很多中国网友反映，这过春节都是劫后余生啊，真的，就感觉逃了半条命才算缓过来。而且还把财产去了一半，有没有？不停的发红包啊！发钱。我今天上班的时候碰到很多朋友，就很多都是新年后第一天上班啊，每个人都是倦容哎，放那么长的假，怎么比放假前还累？他们说就是不停的走亲戚啊，要拜年啊，然后social， 他们觉得已经很累了。说起来还是咱们又婷气色好。对，因为我放年后。不是，首先又婷人家过年跟咱又一样又不一样，真有意思。他在越南过的年。对。哎，咱们可以看看又婷的越南街头过年的照片。主要你能看出越南的，又婷给我们解释一下。你有感觉越南气氛？我这张照片第一个人跟我讲说后面的精品店，第二看到是我穿着，但实际上是我要看大家叫大家看那个大楼上面那个猫，因为今年呢，2011年在越南是猫年，越南人特别喜欢猫，他们很多的童谣里面都有猫。家辉是看着腿不撒手啊。刚才又婷就不断说，哎，有没有看到猫？有没有看到猫？我以为是哪里啊？我以为他说他的腿啊，纹身纹了一只猫。只是我左看右看，原来是背后，是吧？是背后。就是说越南过的跟我们农历的日子是一样的。对，有人说在这个东南，就是中南半岛这边呢，其实汉化最深的是越南，所以呢，他们其实也有十二生肖。就跟我们一模一样，子丑寅卯这样都是算农历年的，是吗？但就是唯独兔这个字，兔年呢，他们是猫年。然后他们说是因为有很多传说，有人说是因为这个因为当初卯年的时候呢，这个猫卯他们搞错了这个音，所以他们认为是猫。还有就是呢，也有人说十二生肖里面呢，越南人认为这是他们发明的耶。然后呢，他们甚至觉得说，十二生肖要十二种类的动物，所以他们认为兔子呢是啮齿类，跟鼠是啮齿，是太同类了，所以他们找了一个猫来替代。但 anyway， 就是现在流传到现在是猫年。所以整个东南亚不同的国家都有它十二生肖不一样，缅甸有，真的，泰国有，泰国还有大象。你知道吗？对，不同的，很奇怪，你看到这个传统哈，对于说把什么动物跟整个人的命运，他们也是十二个生肖有不同的命运嘛，结合起来哈，每个国家有他自己的解读。所以你去了越南哪几个城市？没有，我只去胡志明，因为我爸妈现在在那边，所以其实我是跟爸妈过年了，但是我是过年后。那他们家不是台湾人吗？台湾人，对，爸妈现在在那个去支援越南工作。全球化，就是越工作了。哎，这今年台湾女性会过年，你像你们那个林志玲都过到我们那个春晚去了。对，你看我们现在都外销过年。网上都有这段子说，今年这个春晚安检特别严格，任何填充物都不准入场，哪怕你是林志玲。太毒了，这个假如他不去财产，我有认识一些娱乐界的朋友哈，很多的电影界的、电视界的。大陆的，快到春晚的时候坐下来吃饭，这是互相讲今年谁会去啊。这还有人呢，励志，我五年内，家辉，我告诉你，五年内我一定要去春晚，把它视为了人生目标啊。所以说这个，你说能够去春晚，到对于很多人来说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了啊。但所以呢，这个我就得看看春，给你们看一段现在这个春节手机的流行的一个段子，能反映这个春之趣啊。我们来看看，你看啊，不脱则嫌热，脱后则嫌凉，此乃春天。不送则不安，送后则不怜，此乃春节。不看则失落，看后则失望，此乃春晚。不成则难归，成后则难受，此乃春运。不做则无趣，做了则无力，此乃春梦。不脱则淑女，脱了则熟女，此乃春色。哎呦，又听春色无边了，在越南啊。但是这春晚这压力也是很大，也不容易，是吧？他那个可是。春晚在中国是很长的传统，对不 对， 对，在香港来说是一个很新鲜的东西。我不晓得台湾可能跟香港差不多哈，因为有一段很长的时间我们根本听也没听过春晚啊。可是这两三年香港人也知道春晚了，也开始看春晚。我在香港跟蛮多的年轻朋友聊天啊，他们都爱看春晚的，因为很多东西很好笑的，比方说赵本山哈，他的演出还有其他的演出，对于香港人来说非常陌生嘛，陌生就有新鲜感，
那会看，像我是上去那个网络上面视频来重看来连续几年的春晚，好像对我来说是一个国情教育啊，我觉得这对不同地区的人，你能认识到这一点，觉悟不低啊，对，那感觉不一样。而且我听到我有一位助理啊，她中国大陆来的年轻女孩，她就说嘛，她每年不看电视，除了《锵锵三人行》哈，然后呢，除了《锵锵三人行》以外呢，他每年只看一次电视，就是看春晚，是陪他爸妈看。他说不看不踏实，你知道，感觉温暖。就是我们家，我也是。其实因为啊，我觉得中国人过年呢，真是越来越没内容了。你的干什么？当然别的家也许有内容啊。我们家原来就是，跟爸爸妈妈真的就是看春晚。但是我也感觉到从我们一个小家庭的变化。现在从前两年开始就慢慢的就是这边放着春晚，旁边家里人在吃饭，其实就没怎么看了，它只是一个伴奏，就它在放。而且你知道现在就变成一个消费春晚，你知道吗？消费春晚比看春晚还过瘾。你看我就有在网络上，你能感觉到就现在中国人这个文化现象，就是说春节期间也没有什么新闻嘛，对吧？这媒体的都回家，也没有什么新闻。但是人家一上网一看，很大程度上是看啊，他们拿春晚逗的那些个乐子。哎，你比如说你一看，说哎呦这个周杰伦唱歌的时候，你知道旁边有几个弹琵琶的女的，然后他们发明了一种什么装置，穿在裤子里头，这个女的可以悬空，看上去是悬空坐着的。对吗？哎，这网友就说了，这种技术可以用在春运。你看，他都是在消费，就拿这个找乐这么一个现象。所以说，我就觉得啊，这是一个过度消费的社会。因此，又廷今天来给我们一个很好的一个怎么说呢？一个信息是，他呀，今年你还真是跟过年有缘，到越南过了节。我们为了拍一个片子，派他到了秦岭。陕西洋县的秦岭山脚下过年，我去跟熊猫啊，秦岭四宝，熊猫、朱鹮、羚牛，还有一个是这个金丝猴一起过年。啊，是吗？特别有趣，都见着了，全都见着了。他们有发红包给你吗？对，我发红包给他们，我就帮他们加菜了，而且他们全都是野生的。那到那个地方，其实我们这是一个正月里的一个节目哦，所以我特别去感受，就像我们在都市已经生活太久了，所以我没有想到。在乡下还是有我们小时候看课本或大家说所谓的春节过年的情况，例如说他们因为太农村了，所以小孩子会在这个时候特别回来，而且他们不是只有一家人吃饭，而是隔壁的邻居也一起来吃饭，而且就在这个四合院三合院的大场广场里面就摆个三桌，大家一起吃。然后呢他们一定要吃的是这个炸元宵，然后呢一定要吃这个八宝饭，然后特别的热闹，人特别的多，而且呢当地的政府还会有这个专门庆祝春节的活动。饺子在陕西没有特别吃，我今天吃没有特别吃、我们香港人也不吃饺子，不要以为是台湾吃吗？不吃，台湾大年夜吃、有些北方人家吃，但不是最本土人不吃，对，本土人不吃。看来就我们家吃饺子啊，就是我们除了吃饺子，没你说的这些个这么多东西。所以他们说他们这些饭我也问了，他们说也只有过年才吃得到，就只有过年爸爸妈妈才会花这么大的功夫准备这些所谓的炸元宵年夜饭，平常就简简单单的饭跟菜，没有这么多新的东西，所以他们会特别想回家过年，因为这些东西我已经不会做了，我在外面也吃不到。我在上海、北京高级餐馆吃得到，但吃不到这些家乡菜。你说这个很有意思，这一下让我想到这个，没准啊，咱找到一个原因，就是为什么说现在过年一年不如一年？反正是在城市里的这个反应啊，就是中国人这个年味儿越过越没味儿了，就是干什么平淡疲惫，剩下就没有一个什么内容哈。你刚才讲的这个农村情况啊，让我想到有一种解释，为什么？我就从我小时候讲啊，过去过年对我有意义在于什么呢？大年三十是一年365天吃的最好的一天，那个时候我们穷啊，你知道吗？而且呢，大年三十晚上睡觉了哈，就知道大年初一，我这一睁眼，爸爸妈妈就会把一套新衣服放在我的枕头边儿。哇，这个圣诞节感觉是一样。你知道新衣服是什么概念吗？我们反正石家庄那个时候就都是蓝布。蓝布其实就跟国父孙中山穿的款式差不多。蓝上衣蓝裤子。可是你知道我们小时候那个生活状况啊，
一年也换不了一次新衣服，嗯，所以对于我来说其实就是吃的最好的，有那么包的饺子啊，那平常包的饺子菜比较多，年三十我们家包那饺子里头跟个肉球，里头就一个就肉最多，你知道吧，而且还肥肉最多，嗯，然后呢唯一的就是有这个新衣服。那么你可以想见为什么现在年味儿越来越淡。咱们先去一下广告再聊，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见。哎，马博士，你怎么解答这个问题？我是听，这是个文化学的一个很大的一个话题。你看哈，为什么中国会有这个变化？你比如你在西方美国，没听人说圣诞节过得一年不如一年了，是吗？他好像他们也是年年这么过 Happy New Year， 他们就在时代广场慢慢年年都这样，他都挺热闹，对吧？为什么在中国格外会感觉到越来越的这个寂寥，或者是越来越没劲？会有这种反应的变化。我是觉得真的很认真的解答的话哈，我只能反说一句，说你问错了问题嘛，那当然是找不到答案。怎么认错？那为什么会不会变化呢？每个社会我看同样的问题啊，在美国在英国一样会问，为什么我们的圣诞节一年不如一年？有吗？为什么我们的万圣节不一年不如一年，变成吃喝玩乐消费等等哈，一定会有人会提出这种变化。可是又一定会有人觉得不会啊，我觉得这个节日，比方说中国的春节过得越来越好的哈。怎么说呢？因为啊，每一个人都有他的春节的生命史，春节跟你之间的关系跟你的意义随着你年龄变化不一样的，也随着你的经济地位不一样，也随着你的身份不一样。我们不要说春节了，举情人节嘛，你约会的时候，男女朋友的时候，情人节对你是一种意义，你结了婚之后是另外一种意义，或者说没意义，或者说恐怖的意义哈。那当你结婚之后，另外有了外面的情人，又是另外一种意义等等啊。这个不一样的。像你说春节哈，我听一个大陆的内地的朋友说，他说他每年就期待这么一个春节，干什么呢？千辛万苦又从北京回老家，回老家干什么呢？回去他们那条村，问他们邻居亲戚谁需要帮忙。OK， 谁需要帮忙？经济上面帮忙吗？啊，就算不是大款，也可以发一点红包嘛。或者谁的小孩毕业了，又介绍他去北京找一个小的工作等等哈。对他那条村里面，他能够在北京买了三套房子，已经是非常成功了哈。对他来说，回去的意义在于说，他有那种温暖，有那种帮忙的意义哈。所以每个人他什么年龄、什么身份等等变化，对他来说，这个春节的变化都很大的。但是我觉得过节是要一种浪漫的情怀，所以如果这个社会已经富足，或者是人民的快乐指数、幸福指数到达一个水准，他才有心情过节。那我觉得在国外可能他们支持他们，我的认为是他有一个宗教的因素，因为宗教是他们心，这其实是一种浪漫，我觉得比较浪漫的一个情怀，我信一个上帝啊，耶稣，所以有这样的一个宗教的力量支撑着他们说我要继续过这个节，因为会有这个意义，有唱诗歌啊什么，他会达到心里的满足。但是我觉得我们中国的社会已经偏向一种实际面了，就是说显学啦，比较明显的一个潮流是显，所以我春节对我来说最实际的意义是什么？因为我有三天假，我只想休息啊，因为我平常没有三天年假休息，四天年假休息，我只想休息，所以你叫我去走亲戚，我就觉得好烦，就是可不可以不要呢？我可不可以就让我睡个四天能吗？就是说这些情况我平常没有办法满足，以前农村社会可以啊，我每天朝九晚五，就日入初而作，日落而息，我睡得很饱。所以我过年没有，更不要去田里，我就愿意去你家走走坐坐，因为我已经平常精神是够的，但我现在没有啊，所以可不可以让我睡一睡？但如果你又要我做这些事情，那我过完节我肯定就是一个垮一张脸了。平常本来工作流水线就疲于奔命了，对。但是你看啊，就是说，当然我也不是外国人，我也不知道他们怎么样，但是想象当中呢，你看他们过个什么感恩节还是什么节啊，吃火鸡啊，全家在一块儿。好像他们怎么过的就那么像个，就有点真感情呢。但是也不知道为什么中国这个人情社会，可是你为什么又抱怨呢？你看这么多的网友说，我半年的工资回一趟村子散，就是中国社会很多时候把真诚的感情啊变成了个人情的负担，你知道吗？就是哎呀，这个钱见面都得花钱，你在外边做事的就给钱，然后呢这个拜年
亲戚朋友，然后呢主要就是吃，有些人是带着那个喝酒的那个药啊，消化的药，这么不醉无归，要不然有一家喝不到你就瞧不起他，别人会觉得你不给面子，你看弄整个弄成一个很疲累的样子呢。可是文涛，你倒过来看嘛，没有这种遗失行为那更糟糕了，每天朝九晚五，每天工作，假如只是放假，因为节日有一个很重要的，它是假期，假如在香港不仅是春节嘛，几乎所有的中国人的节日我们放假，中秋端午重阳休假，然后外国人洋鬼子圣诞那个复活节我们也休假，回归以前英女王生日我们也休假，说难听一点，几乎英女王放个屁我们也要放假那就这样，那可是放假的话我们也觉得 OK， 你放假不去这样做那怎么办呢，你很自然你放假还是会这样做，像佑廷你刚说那种感觉啊，表示我心里一边听一边想着说年轻真好，你年轻嘛，你那个休假就在家里嘛，假如当你，但是我不行，所以我会觉得累，是吧？可是说假如你有小孩 OK， 假如你再有小孩哈，没有，我意思说年轻真好，就说你也因为你年轻你会觉得要去做也觉得累，假如比方说你当了妈妈，或者说到了某个年龄，你要陪你真的更老年的父母亲一起过节的时候，你就不一定会觉得累，你觉得那是温暖，那是甜蜜。你看啊，我对这个时代情绪啊，我提出一个概念啊，就是说我有的朋友是这个艺术家，我就问他，我说都是搞当代艺术的，这种现代艺术怪里怪气的这种哗众取宠的哈。我说咱们在这个纽约那个什么什么 MoMA 的博物馆里看见这些现代艺术哈，我说和中国 Andy Warhol 啊什么的和中国现在搞的这种啊这种当代艺术它有什么不同呢，他说个词儿很有意思，他就说啊，他说人家西方的这个是真嗨，中国这是假嗨，你知道吗，什么叫假嗨，就好像说咱家见过那种喝醉了明明没醉借酒撒疯装着自己醉了就是撑这个场面，我又这个就感觉啊，好像我们在很多场合，比如说包括我们的这个跨年演唱会，包括我们的什么喜庆活动啊，那种这个盛大晚会，甚至包括一个家庭，甚至包括中国人的这种酒肉朋友之间说过节喝酒，我怎么老是在表面的这种吆五喝六背后啊，有时候看到成年人的一种假嗨，有的时候几个又听你不了解，有时候我现在就感觉啊，就中国人是不是活得太累了，社会变得太快，有时候几个四十几岁的人在一起啊，我就感觉啊有一种拼命讲段子，拼了命的讲笑话，没有那么好笑，大家也努力的强颜欢笑，你知道吗，因为这是唯一正确的选择，可是你啊心里都明白就是假嗨，心里就盼着早点回家算了，对于一种情绪，咱们去央广锵锵三人行广告之后再加嗨。又听你看你比我们年轻一百多岁，你的这个体会是不是这样，我是觉得现在可能大家就太讲究形式了，就是说连过个节我们都要比个面子啊，看是大家醉了几天才算是真的有尽情过节，或者是我去拜了几个人家，那我就在请你，我一个感受是说很多的他们那边的传统，例如说他还有什么一些中国的习俗都留着，我问说为什么啊，为什么有社火活动啊，为什么还有社火呢，有个社火，对对对，他们有这个把小朋友绑个两三层楼高，然后呢，虐童项目，不是不是，他们哎，这是国家什么习非物质文化遗产啊，有保留下，绑在三层楼高呀，对，因为小朋友会装扮成这个神明的，或者是几出戏里面的一个角色，然后呢，在以前的感觉是说，当他到你家看到的时候，就有神到家里面来的一种吉祥福气的意思，这样。当然我们现在看起来会觉得比较残忍一点，但是在古代的时候是这个样子。那我就会说，小朋友有挑的，从这个脖子以下到这个脚只能75公分。我说为什么叫75公分？我76行不行？你又怎么知道是75可以绑上去？他说没有，就我爷爷告诉我。让
问这些农民，那你的爷爷又怎么知道？没有，无可考。但是他们太多的习俗是这样，为什么要吃八宝饭？我们知道饺子，我们编了一个意义，但他们为什么吃八宝饭？没有，就我爷爷这样做。但我意思是说，在农村我感觉得到一种传承，传承传统，每个都有个故事，或是说他爸爸妈妈有告诉你要这样做。但是我觉得我很多的知识不是因为爸爸妈妈不讲，而是说太多资讯或者是老师告诉我，不是那种有那种小时候爸爸妈妈讲故事，让你有一种想象说我为什么要过这个节的一种感觉。传统现在在城市里头哈，就是就越来越没。但我觉得还有一种，有时候找不着形式。因为那天我在收音机里听说，为什么我们要过西方的情人节呢？对吧？说中国也有情人节，说中国情人节是什么？牛郎织女会七夕。他可是呢，中国要过这个干什么？不知道，是吧？是为了跟西方比一比。我觉得任何节的核心是不是吃啊？对中国人说是这样。张爱玲说的嘛，张爱玲去了一趟苏州，也写说，哎，中国人去旅行总是像野餐一样，去到哪里吃到哪里，一定随身带些东西吃，然后到哪里一定大吃特吃。我们有长期挨饿的传统。是啊，除了吃以外，比方说春节哈，在香港这种传承是赌钱。我们每年我五岁开始打麻将。第一次打麻将，这是过年春节的时候跟老人家长辈一起打的。每年这个过节的这三天是开禁的，不管你五岁也好，五十岁也好，大家坐下来打麻将、赌扑、磕牌这样。我还看过有一年的春节，几个亲戚拜年嘛哈，赌钱赌到打架收场这样。这种传承到这里很奇怪，我现在当然赌钱，平常当然绝对不会。接着下来为您播出《珍宝总动员》。